犧牲自己拯救敵人。在國外有一種燈柱或電線桿設計成在遭受嚴重撞擊時能自動折斷，其原理是在燈柱底部設有螺絲接合處，當發生撞擊時，這些螺絲會自動斷裂，使燈柱倒下。這種設計的用意是，當車輛高速撞向燈柱時，燈柱能夠自我折斷，從而減輕撞擊力，犧牲燈柱以拯救車內的乘客和司機。大家是否覺得這樣的設計非常偉大？明明燈柱是無辜的，卻要為人們的疏忽而犧牲。筆者想起第二次世界大戰期間，當丹麥正被德國佔領時，丹麥國王克里斯蒂安10世 Christian X 每天騎着他心愛的馬兒在街上巡行，目的在於讓國民知道他依然存在，並表明丹麥不會屈服於德國納粹主義的壓迫。作為國王，他本可享受安逸的生活，且早已預見德國將入侵自己的國家，理應提前做好準備，將財產轉移至更安全的地方，自己也能暫時避難。然而，克里斯蒂安10世並未如此選擇，他甘願與人民共度難關。事實上，克里斯蒂安10世的行動正反映了丹麥人的民族主義精神。丹麥民族性格堅強，他們不願成為納粹主義的奴隸。整個二戰期間，納粹發動種族清洗，將被視為敵人的族群，無論身處何地，均遭殘酷迫害。然而，當納粹軍隊進入丹麥時，納粹的種族政策卻無法奏效，因為丹麥上下團結一致，決心保護弱小的猶太人。納粹軍曾要求丹麥的猶太人佩戴黃色星章，以便德國士兵識別。有趣的是，丹麥國王表示，若納粹堅持執行此政策，他自己也會佩戴黃色星章。結果，納粹軍最終未能強制丹麥實施該政策，使猶太人得以隱藏於普通平民之中，保存了生命。後來，納粹軍無法容忍丹麥的反抗意識，決定以武力屠殺猶太人。丹麥人毫不猶豫地將不認識的猶太人藏匿於家中，並安排他們前往其他安全地點。在此過程中，丹麥人還為猶太人提供各種物資支持，能夠為素未謀面且種族不同的人付出如此重大犧牲。二戰期間，恐怕只有丹麥能做到。最終，丹麥成功拯救了國內99%的猶太人，使他們在戰火中保存了寶貴的生命。提起犧牲者，筆者還記得約在1040年，英國考文垂 Coventry 的統治者是里奧福瑞克伯爵 Lord Leofric。他為了募集軍費，對城裏的百姓只收了大量稅款，弄得民不聊生。這時他的太太戈代娃夫人 Lady Godiva 不忍心看見民眾受苦，於是希望能夠減輕稅負，不要只收過多的稅務。伯爵覺得十分煩擾，但因為提出建議的是他的太太，他也不能置之不理。於是他隨口說了一句：如果你能裸體在城裏騎馬繞一圈，我就取消稅收。戈代娃夫人向伯爵再三確認他會信守承諾後，伯爵便下令城裏所有人關好門窗，不得偷看。隨後，戈代娃夫人裸體騎馬繞城一圈，當時城裏的人民十分感動。一位伯爵夫人竟為百姓作出如此重大的犧牲，伯爵也信守承諾，取消稅收，讓人們的生活得以舒緩。後來，比利時巧克力大師約瑟夫·德拉普斯 Joseph Draps 於1926年創立巧克力品牌時，得知這個感人的故事。由於他覺得這個故事關乎愛、勇氣和承諾，便將伯爵夫人裸體騎馬的形象設計為品牌標誌。這個巧克力品牌就是我們都非常喜愛的 Godiva。筆者說到這裏，覺得頗為有趣。大家還記得戈代娃夫人裸體遊街時，伯爵曾命令國民不得偷看。但如今 Godiva 將他裸體騎馬的形象製作成品牌標誌，風靡全球。不知道伯爵夫人若看到這一情景，心裏會有什麼感受呢？筆者今天與大家分享3個關於愛的故事。第一個是斷裂的電線桿，拯救了車禍者的生命。第二個是丹麥國王與子民在第2次世界大戰期間拯救國內猶太人的事蹟。第三個是英國伯爵夫人為了避免繳納稅款，甘願放下尊嚴，裸體在城中遊街。這些故事都不容易做到，展現了犧牲與大愛的精神，值得在這個星期天與大家分享。